是这样，嗯。更多呢还是来自于它的一些这个文字上的这个背景资料的这个介绍。当然，贝尼特斯能够在现在这个阶段选员范围不是很宽泛的情况下，能够认可这名球员，我觉嗯，得说明还是有他的独到之处。没错。我们也通过看看他在中超的实际的表现，是不是能够很快的融入这支球队，在保级组的这样的争夺当中，给球队能够带来自己能力上的输出。今天呢，大连人队还是身着自己传统的蓝色的比赛服，石家庄强队呢是白色的比赛服。在第一阶段比赛的时候呢，双方都表现出来一些自己的特点，特别是石家庄永昌，他自己很有自己的战术定性，是，就是不管打什么样的球队、什么场面、什么比分，他始终坚持防守反击。嗯，所以这一点呢，也相信贝尼特斯看在眼里。所以开场之后，大连人打得不着急，甚至说大连人想把自己的节奏呢也控制得跟对方一样，我也打防守反击，也把自己身后的空间占住，而不让对方去进攻。好外围有球！一个机会，我发现这个队员啊，也是过来进行了一个干扰啊。这就是咱们所说的隆冬坐在在中锋位置上做球，做这样一个站桩中锋的作用。很简单的头球打过来，往下一坐，外围后点就跟上这个二点的拉尔森。如果说第一阶段大连人对中轴线丹尼尔森、哈姆希克加隆冬完全把握着这牢牢的中轴线的话，那中间来回跑位穿插接应的就是这个拉尔森。那拉尔森跑动非常多。我看很多这个大连的球迷在看过这个第一阶段的比赛之后，对拉尔森的这个评价，包括对隆冬的评价也非常高。尽管隆冬在之前可能有一些这个新闻说他可能要想回国家队比赛，但是好在留在了队中，这是球队，这绝对是真大腿了啊，对，真大腿了。是。中场的绞杀争夺非常的激烈。这两支球队呢，在第一阶段的比赛当中呢，各自的备战情况不是特别的一样。其实，如大家所看到和这个之前关于两支球队的了解一样，石家庄永昌队呢，这支球队的定位呢，相对来说对自己的定位非常的低调，认为自己是一个这个相对来说是一个中小的俱乐部，在比赛当中呢，和这球队的风格和对战绩的要求体现的都比较实用。这支球队在第一阶段之前呢，整个的备战非常的充分，从外教到整个的外援呢，一直都留在了国内，所以在第一阶段的比赛呢，开局这个时间呢，成绩显得非常的稳定，而球队的这个一看就是备战整个训练的这个情况在场上有所体现。当然了，这支球队的整个的阵容的深度和这随着时间的这种推移呢，疲劳期、伤病的这种出现呢，也出现了一些反复，所以这支球队呢，我觉得在第一阶段也是，没有那么高，在今年作为升班马的这种预期的时候，其实打出了自己想要的这个成绩。没错。对大连人来说呢，这个球队就不太一样了。大家都知道，大连呢是一个传统的足球城，球迷对这支球队的期待是很高的。对。对，这支球队呢，现在整体的阵容来看呢，中超里边平均年龄是最轻的，也是像刘指导刚才说的，是典型的有核心外援来带动的这种球队。所以出现了很多情况，有的时候比赛踢得很激烈，但是可能赢不下来，或者说是被逆转啊。情况可能在第一阶段结束之后呢，进入了这个保级组，可能这成绩上来说呢，球迷不太满意啊，对，感觉应该能做得更好一些。看这球是不是有手球？那、果然哎，弹这起来之球，所后，以说这个马修斯向裁判在示意打在手上了。但是今天在新规则理解关于手球的判罚当中呢，其实有很多条件满足才行。基本上我们曾经研究过，有52条有关这方面的规定，有几个前提条件。显然这球呢不符合被判点球的这样一个依据。哎呦，这个也很悬啊！不过这球呢，看似解围，但是大连人队的球员好像是手臂夹在肚子这儿，没有不自然的张开扩大他的防守面积。确另实外一是这个样。呢，手没有抬高高于肩膀的位置。看看吧，看这球过一会儿视频裁判会看一下吗？
虽然都是两个被动的手球，但是按照新的裁判这个规则来看呢，竞赛规则来看呢，这得重新解释。之前我们介绍过有十二条的瞩目路，这个是夹在身体，孙博文很短的时间有两个手球，注意这些比赛的细节啊，你看这个其实都是打过第一阶段之后，尤其是到第二阶段，这个比赛的性质决定了比赛的结果非常的重要。有这样的细节，前十五分钟大家都非常的这个注意力集中，然后有这些细节呢，你看教练组马上起来抗议，是吧？抓这些细节，对，没有，一切可能能改变比赛结果的这个细节，教练组是一定不会放过的。对，球员也是一样。首先是第一个啊，马修斯这球的这个传中打在了防守队员的脚上，弹起来碰在了手臂上。先是佟磊这一下，紧接着就是孙国文这一下。这两下发生的都是时间相隔都比较短，比较敏感。到了这个时候呢，裁判员判罚手球或判罚点球的时候呢，都更加的谨慎。确实，因为很有可能一个判罚不是很严谨的话，就决定了这个球队这个赛季的命运。是在第一阶段有一个数据，在引入了 VR 的这个裁判视频助理裁判之后呢，判罚的正确率是到了97.5%。对，而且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其实就是在第一阶段后半段的时候，很多这个判罚成为了结束之后比赛的焦点的讨论的话题。也很多案例成为了这个国家队在上海集训的时候专门上的裁判这个法的普及啊，咱们叫比赛竞赛规则普及，不能叫裁判法，严谨点这叫足球竞赛规则。对，按照规则的理解来讲，有些手球怎么判，不是每个手球都要判的。之前我们说的几个重要的条件，就是他是否故意张开扩大了防守面积，第二个呢，你是否不自然的张开，特别是高于肩膀，这些呢都是一些主要判罚的依据。显然刚才孙国文这个呢，如果要判有点勉强，不过丹尼尔森他的解围得稍微小心点，是不能再给队友挖坑。刚才两个镜头的捕捉呢也是非常的到位啊。开场之后呢，石家庄永昌打得更积极一些，这个呢也可能跟大连队主动采取一个收缩防守的策略有关。所以基本上过中线的时候呢，没有什么太多的困难。另外一个打到前场之后，像马修斯这种个人能力，37岁了还那么样能大杀四方，确实是能力强。是，来看这个定位球，做了一个配合，想直接把这个球打起来之后能够在身后的穿插打过去。又是一个角球的机会。上半场比赛开始之后，这是石家庄永昌获得第二个角球。三个外援今天这个罚角球的时候都会站在一起，第一个角球的时候三个人抢到一点没顶上啊。再来看这个角球的质量，危险，守门出击落点判的稍有点失误。是，因为大连人的防守角球呢是用区域防守的方式，一直以来呢都是这样一个策略。你包括第一阶段第一场比赛去打这个山东鲁能的时候，丢的角球都是在这个区域上。有可能这个落点罚得好，正好是在区域和区域结合部，就两个人的防区结合部，这个时候就容易出现漏人。这次出击呢，张冲把球是高高跃起，稳稳地拿在了手中。背后有一个犯规，这是一个战术性的犯规。中场的接球传球的速率节奏保持的还是比较快，快速通过中场打得也很稳。好球，边路寻求一个突破，没有想到一起去，
这球呢中路传中还真不太好传了。其实他这球用以传带跑的方式呢意识蛮不错的，但可惜马修斯没有领会到这个意思。是，就是刚才这下过人过的是蛮不错的，廖承坚关门缝之前一个钻门缝就进去了。冠军表现无懈可击，男士洗发水专业品牌青阳邀您观看中超赛事。好球，打到禁区内了、哎、怎么选择射门球进了。比赛进行到十分钟，孙国文拉尔森这球送得漂亮，李帅给他这个球之后呢，实际上这个区域已经是非常挤了，但是孙国文就像咱们所说的，到底是传跑传带跑还是跑带传最好，当然最好的是传跑合时机，是就跑的人也跑了，传的人也看见了，这时候拉尔森球给他送出来了。关键是我觉得他到禁区里边呢还多少有点耽误时间，可能为了求稳是起脚时间稍晚了一点，但最后呢还是打进去了。那就这下，对，这下还不越位，到禁区内之后、从半径来看，其实他一边再去看自己的队友，一边也在盘算有没有射门的角度。好在虽然前面这个传球稍微晚了一点，最后的这个选择还是非常坚决的，选择用右脚推了一个远角，稍带一点弧线。他是为了追求最终要把射门这脚完成好呢，多跑了一步，多垫了这一步呢。如果对方后卫这个球奔着球过来铲，而不是奔着他有可能射门的路线去铲的话，还真危险。结果最后是后卫队员给铲过了，正好跟他这个拍结合上去，打了一个后脚的弧线。关键还是拉尔森那下传的时机正好，这个球传的真好。哎，你这个球送到禁区内，直接这就是一个威胁球了。现在传球最重要的一点呢，还不准不准，这倒是最基本的要求。关键是时机，他这个时机特别好。你早点儿，孙博文可能还没跑；晚点儿，他可能就跑越位了，正好就在那个线上。所以这可能就是我们赛前所说的，贝尼特斯根据第一阶段比赛石家庄永昌所表现出来那个特点，他采取了一个我打你的战术，我防守反击，然后让古特比的球队打不出防守反击，打成阵地战了。所以很多时候就是看教练员在战术设定上如何去界定自己和对手之间，我怎么以我的长处克制你的短处，甚至说我用我的这个方式来占据你的这个比赛的主动权。确实是这样，这个比赛策略和这个技战术体现才是比赛当中的一个悬念。反击很快，两脚球打到前场。防守一直跟的位置都没有丢，强行的传中，强行的下底，这又没有打起来。大连人队这个进球的时间啊，孙国这进球的时间也是比较早。哎，你看拉尔森这下多好，跟二点跟得快，接隆东那球，然后马上领过来转移，一下子把这个区域的球给盘活了。对，又是拉尔森，哎，这机会给的真好啊！这个选择了一个传球再做。这有点难了，孙国文这球选择了一个横传，其实那个位置上如果处理得好，自己起脚也是有机会。是的，那这个进攻两次最好的一个衔接都是出现在拉尔森的脚下，从隆东头上把球二点要下来转移，然后马上一个直插再敲还给中路的孙国文，几个关键球的传接啊，真是体现了能力，而且时间的连接真是非常的紧凑。打身后，这边也打穿了，很好的一个传球到禁区内。想往内线扣的时候呢，没扣进来，而且这球刚才大连人队是二加一，一个看内线，一个看外线，正好把球给截断。两次呢，石家庄永昌队在左边的这种突破都没成型。对，就拉尔森之前我们介绍过，典型的北欧球员，没什么花里胡哨的动作。哎呦，看这个机会，越位了，还是越位了。再看，
没有，因为同垒的队友好像是贾尼松，已经在内线踢的在外线踢的保护了，这是之前那下，再往里边切一步，后边孙国文这球传的稍微低一点，队友也有机会。就大连人这个阵容呢，左路要比右路更强一些，李帅啊，孙国文，你包括左脚的崔明安过来呢，都是不错的。对，而且打得比较熟啊。嗯。啊，中路这个机会。永昌呢？你看他今天这个阵容，他就适合打反击，打不了阵地战。为什么？没有高中锋。对。你两边即便有好的传中，没有高中锋，没有像隆东这样的人物存在的话呢，这个比赛比较难踢。是，前面没有那个支点。哎，然后先丢一球之后呢？整个比赛的战术环境的倾斜性呢，就往大连人队这边开始慢慢倾斜了。今天这两支球队的前十五分钟的比赛啊，这个开场踢的确实是非常的专注，嗯，节奏强度都不错，而且还有了一个进球。对，今天大连人队踢的呢，第一个这我们就说了，战术是就像站坑一样，就是我先打这个战术，你就没办法，嗯，你只能跟着我的节奏走。另外一个呢，打得简单，不拖泥带水，不让对手有中场断球打自己反击的机会，好几次直接就采取长传，后场的阵型还在，人员也在。还是想通过边路，山永昌这边打一个套路，但是这球没传过去。左边这几次进攻啊，也是多次受阻。啊，一旦落到阵地之后呢，确实山永昌队感觉这段时间没有太好的办法，哎，怎么去打穿对方这个防线？外围呢，可以控球，可以倒。但实际上你边路要打冲打穿了它，在传中这一瞬间怎么破这个自己禁区里边身高不足，嗯，这有可能古特比还会想一些办法。啊，穆里奇也好，马修斯，你包括左边的二十一号陈普，这都是速度很快，是都是打反击非常好用，但今天没空间了。开场之后贝尼特斯就让自己的球队把对方反击的空间给锁死了，不光是重点人，把对方球队、把石家庄城队的这个特点啊限制住了。哎，这定位球罚得比较高啊，非常靠近门将，没有太多的威胁。陈普呢是一个突破能力很强、速度也挺快的球员，嗯，但是他的技术稳定性呢不太高。但这种球员有的时候挺害怕的，你觉得他可能是失误了，但这下巴忽然间就进去了。这种不稳定本身就是一招杀气，确实是这样。大连队就这样踢，基本上中场不给对方地面断球打反击的机会，对，要么往两边打，要么呢直接打高球。对，中场不跟你磨叽。贝尼特斯呢，还是人家毕竟是世界乒帅，可能就这么几下，能让队员知道清晰的这个指令，队员再这样执行，咱们就能看得出来。他今天没有打什么，就是地面的渗透啊、传接啊、配合。生怕特别在后腰位上这球丢了之后，这个马修斯和穆里奇就能连续在这个位上发动反击。确实是这样，大连人在第一阶段的比赛也不是没出过这样的问题，就是比赛这个场面看着也很激烈，也有一定的这个不错的这个表现，下半场就经常莫名其妙的一个意想不到的失误就丢球，就丢球了。哎，而且第一阶段的时候呢，永昌打国安的时候就曾经很成功的用这种方式，嗯，抢国安中场的后腰。对，因为中国安想讲究中场传递嘛，马修斯和穆里奇，包括那场比赛替补上场的奥斯卡，三个人在前场可是创造了大量的机会。你现在逼得穆里奇回到中线附近接应，那他到前场之后，他和马修斯之间断线的风筝联系不上，他俩之间合力配合的这个威力就没有了。北川这下稍微有点大，但是还是拿到了。嗯。
每场比赛啊，镜头都会给到赵旭跟郑龙。哎，你看这个第一阶段结束之后呢，凡是有大连人的这个比赛，赵旭跟郑龙也被大家做成了表情包。左边的机会同样也是非常简洁，很快就转移到这一侧，局部防守也是二打二。小彪智慧屏 Pro 再一次改变电视，直接选择了传中，球没有打起来。防石家庄永昌的反击，好几次大连人队都体现出来这个准备做得充分，就地反抢，只要前场有就地反抢，后的后卫必须跟上来去抢对方在不是很从容的前提条件下的这种传球，因为这种条件下传球呢可能不太准，而且多以长传为主，所以你像王耀鹏这样的球员，丹尼尔森这样的球员具有实力去硬拼这个高球，去破坏对方的反击高球。对，前边这种就地的这种反抢，就算抢不下来，也对对方的这种反击也是一个延缓。没错，这个确实是在上半场比赛打到目前为止，石家庄永昌队从他们比赛的角度被受到限制的一点，这个需要队员看看，还有这个教练在场上怎么来调整这一点。对，双方这种攻防的博弈和这比赛当中这种策略的博弈是非常有意思的。是，因为打到这个阶段，结果就变得非常的重要。穆里奇，你看他现在和这个谁马修斯离得多远，这穆里奇撤到后腰位置上去踢的话，那他的威力下降不少，是，而且呢还容易耗费他的体力。哎，这球脚下一滑又断了，好球，非常简洁啊，连续的一脚出球。孙公文开场之后很活跃，他这边呢有李帅配，再加上呢拉尔森也会过来，右边相对来讲呢林良铭和这个佟磊之间没有达到左边这么好的这个配合的默契程度。大连人在上半场比赛打到目前为止更多的进攻呢在左路的侧重呢会多一些。这侧太挤了，这球想的比较简单啊，直接找隆东这个点做一个支点，看把球能不能卸下来。山东队擅长打防守反击，但是没有空间啊。速度优势可能发挥不出来，关键球员现在确实踢得很不舒服。对，而且穆里奇呢回撤之后，一个是前场那他的威胁性下降，甚至说中锋位上没人去帮着马修斯做球了，另外一个呢他回来过多之后呢把罗姆洛的这个位置完全给占据，对，给挤掉了，哎，有点不划算啊，两个好的外援都远离对方的核心攻击区。对，打到目前为止呢场上的节奏在大连人这边，在他们的脚下在控着。对啊，边路有序的推进，右侧选择直接的传中打到禁区内，两个防守队员都没有顶到一点，好球，直接选择了一脚射门，领的这下是领的真好，都以为很有可能和上一个球一样，所有的人都防着肋部直传，他突然间转身了，拉尔森内线领在右脚上，
第一阶段呢，大家都说大连人是打主场，但是那时候不让观众进，也没什么主场不主场的优势。嗯。但是打到第二阶段，可以允许观众入场了，那这个主场优势还是有的。对，有点氛围了。哎。其实我们通过这个直播的技术手段呢，可能在看我们直播的时候，第一阶段做了一些这个球迷欢呼的这声音，但实际空场比赛的时候还是很寂静的。嗯。氛围还是不一样的。对。而且据说今天大连市的几个主要领导也要来看球，是，这对球队来讲又是另外一种激励。看这次反击，就地翻墙的延缓，前面的只有这一个点，想要传到太难了。嗯。控球比48-52，哎，看上去差的不太多，但是能感觉到，如果在场上比赛的话，场上的这种主动权、控场的权利在大连人这边偏多一些。对。而且你看贾尼松这种踢法，20多分钟过去了，他和哈姆希克不一样，哈姆希克进攻向前跟进，挺进的很大。嗯。贾尼松更多的就像是一个防守后腰。而且经常你看，或者补到同垒的身后去，或者落到这个中卫之间，他的防守方面这个功能性更强一些。哈姆希克呢，进攻属性大一些，他会打到前场帮着来吊的。啊，基本上说到这个位置，到现在为止，贾尼松在后腰防守位上呢还没丢过位。贾尼松这名球员出自格雷米奥，这次呢从。费里巴切转过来啊，所以看到的都是他的这个纸面的资料，但是看他的这个数据来看呢，在比赛是一个中后场的球员啊。这或许就是威尼特斯引进他的原因当中其中一个，就是通过他这种后腰的防守，来减轻自己防守压力。因为之前王晶也介绍了，第一阶段大连队呢。拼得很凶，拼得也不错，但突然之间的掉链子呢，对，绝对就跟最后那段打尾盘的时间经验啊能力不足都有关系。对，不能咬牙坚持的，就不能很完整的很高质量的完成90分钟的比赛。另外一个呢，嗯，没什么人换。对，就大家都可以换5个人的时候，贝尼特斯觉得我们还是换3个人比较好，还是规则再回到以前吧。因为你人多的球队你当然换5个合算。对，但是他没什么可用的人的时候，他就觉得最好是一个人都不换，就11个踢到底。其实山东城队也存在这样的问题啊。一套阵容呢，在这个中超刚开始的时候表现还可以，但时间长了之后，你的阵容的短板、深度的这种不够，可能就体现出了一些劣势。是。哦。哎呀，这一下没过去。啊，贾尼松这个作用，要以前的时候呢。贾尼松这个位置是哈姆希克打呢，有可能他是在往回追穆里奇，而这次呢是贾尼松站在穆里奇的身后，从后向前推着去防。对，这个起始阶段的位置地点不一样，就决定了最后的效率和最后的结果也不一样。右边虽然也没有太好的传球的时机和空间，但是大连人队这几次边路的拿球显得都非常的有耐心啊，非常的有耐心，也没有轻易的去做大范围的转移啊，先保证球在自己的脚下不丢，控制住。在退防的时候呢，感觉好像也没有很快的退防，但是在石家庄城队反击的这个线路关键的位置，他都给你站住了。对，你的反击打不出来。就到目前打到现在为止，29分钟不到半小时，大连队在处理丢球之后的防守来讲，节奏还掌握得不错。嗯。我是在跟裁判办案说，这是不是你看都给我踩破了是吧？别的人可能这袜子还拉不起来，但是马修斯一直是这个习惯，他是把足球袜子下边给剪掉了，哎，然后里边呢穿自己的那纯棉的那短袜，接上了，所以他可以随时撸起来。你看我的脚踝这儿，确实破了。刚才倒地之后不是有意去踩啊，刮了一下。
这个位置没有护腿板，鞋钉是这么锋利，这一下确实是破的，挺疼的。处理一下问题应该不大。嗯，但是这个位置如果是右脚罚的话蛮危险的，大弧线往里边走还真不好说。对，对吧？大连队在之前的面对石家庄永昌队的几次定位球的一点处理，嗯，并不是特别的理想啊。喏，你看啊，这是一个头球，苏祖，这几个外援在罚定位球的时候也是有了自己的准备和布置，三个人站在，这次是苏祖站在禁区内高高跃起，把这个球像是蹭进了球门的横梁下沿啊。对，横梁弹了一下进球了。哎，而且这就是石家庄城队感觉今天反击没打出来，但是定位球收到了效果。而且我们说了，这个位置上呢，其实这个球内弧线右脚是最容易进的。嗯，你只要分量点合适，守门是不敢出的。那因为它是从外向内的一个弧线，王耀鹏盯人没盯住。嗯，啊，我们看前点呢是曹轩把隆东给引走了。嗯，然后在前门柱平行线的位置，苏祖，而且苏祖这个球是好在哪儿呢？他是先往前跑，然后又往回找这个球。王耀鹏现在往回追的时候追不上的。对，这做了一个提前动作的这种扯动。对，就他等于先把王耀鹏给往门里边带，嗯，然后自己再从里向回跑再找球，这时候防守人就跟不上了。这个进球对石家庄永昌队也是非常的关键，虽然在今天的比赛的运动战当中自己的防守反击特点没有打出来，但最重要的是定位球啊，在这个时间收获了一个进球，比分上是扳平了。PPTV 全面屏智能电视邀您观看精彩赛事。今天这个三十多分钟比赛还是比较精彩的，还是要靠着马修斯的个人能力在前场制造一些机会。嗯，阵地战打不进去，有定位球，这还没调整过来。永昌如果调整过来，让穆里奇再往前多深入一下，把后场的接球、向前输送都交给罗穆洛来做的话，对，大连人后场防守压力还大。这个时候啊，挺考验大连人球队的心态。哎，外围这么远的距离，尝试了一脚射门。孙明安有那么一脚，孙明安前两个赛季有足协杯比赛的时候还有过世界波，嗯，左脚凌空直接抽。而且上半时呢，大连队这边呢有点小顺风，起脚这下是可以的。就是刚才我们说的，看那个脚旗是吧？对，哎，偶尔会有一阵小风，大连队会踢一点半顺风的上半时。来看大连人队的角球的机会，做了一个配合，再拉回来，45度，但这球的传球高度不够。咱们说现在呢，特别考验大连人球员的这个战术控制能力。一开始打得挺顺，被扳平之后，会不会突然觉得就要想攻出去了？所以一着急，心态一变化，有可能这个战术使用上呢，就应该。有可能就会给这个永昌提供一些机会。确实，永昌要打反击了就。嗯，因为说到这支球队呢，大连人队确实是一支年轻球队，所以在第一阶段后半段有的时候心态或场面表现不稳定，或者不能完成九十分钟的一个很完整的高质量比赛，也是正常的，也是年轻球队会有的一个特点。对，嗯，这个还真不是光靠教练在赛前或这个中场休息时间说几句就好用的。嗯，都是一场一场比赛练出来的。对，嗯，好在虽然也开放观众入场了，但现场声音不是很大，贝尼特斯还是能通过肢体语言和声音向场上传递一个信号。对，他要影响球员的情绪啊。对，清晰地下达自己的指令。嗯，那穆里奇开始往前走了，虽然这球队友传大了，但是他的这个位置发生变化之后，给大连人队中场和后场提供说给施加的压力就完全不一样。嗯，王蒙球刚才给的稍微有一些大，顺向的一个传球也比较难。哇，隆东这两步，哎呦，抢得真好。又是他，嗯，哎，
能把这球又是在就地上抢之后把这球拿了下来，没有机会，先回传给自己的队友，外围寻找一些机会。哎呀，这球传的非常靠后，也很深，这点并没有自己的队友。啊，镜头回来，有队员倒地，这是被顶了一下吧？是自己的肋部。是不是刚才跟隆东这个抢球这一下是吧？而王鹏带球的时候呢，没注意侧后方隆东从后边给切过来的。对，他把这球放到了自己的这个左线左侧去这一步。这肋部应该是被顶的这一下，两个人在身体接触的时候。常规呢，他觉得对方会从右边绕过来抢，胳膊、会阻断他往前走的线路。这没想到隆东反其道行之，我逮你往回走的那条路。他俩这个身体力量不是一个级别，不一样，太不一样了。王鹏太瘦了，就这下。对，这一下，你看啊，合理冲撞，很会卡身位，大家处于二分之一平等对档的情况之下，隆东是要的身位，王鹏呢是想铲球。你整个单脚立地的单脚支撑立足的时候，身体一撞就没平衡了。第一阶段的时候，我记得是打深圳，对隆东，那时候深圳领先，张肖瑞那时候还带队呢。一看下面是扛不住隆东身体，把马里叫回来打中卫，这俩在一块扛，那才扛得挺热闹的，拿俩身体对起来，梆梆的响。确实在这个各支球队当中啊，外援都是。重点的进攻发起者，也是这个防守当中需要重点照顾的对象。对，他一定是在能力上更具优势的，一般真防不了。就照理说呢，中超联赛大部分球队都是本土后卫，然后外援的进攻组合，应该能把咱们的中卫能练出来。但是比较遗憾的是，这几年还真没联赛当中出几个好的这个国内的中卫。是。打了一个地面的配合到禁区内，哦，好球，非常巧妙的一个配合，这是不是打呲了？打呲了，马修斯用右脚打的。左边刚才这组配合还真不错，我没看清楚谁脚后跟磕回来给马修斯那下，相当隐蔽，而且呢很有想象力。对，两个人打得很熟，都是地面，脚下都有小球。是。在之前左侧的进攻当中啊，都觉得石家庄永昌队可能打不开局面，可能会急，上来又是一个盲目的大脚，还偏偏是做了一个地面的钻裆配合打到了禁区内。显得非常的有耐心。对，犯规的次数是7-5。找不着人传。对，你看他在找，是不是刚才有一个手势是吧？朴智豪的意思呢，要让这个谁啊，陈普往前跑，对，向里面下。他当时呢，脑袋就一根筋，只传陈普。其实周围近处有人可以教一下。第一下、第二下没有传呢，身边的两个人其实也不知道该接还是不该接了。对，再往前跑越位啊。估计林良铭这种状态踢法呢，下半身可能得让孙博上去了。他在右边路表现并不是特别好。哪一点呢？就是他跟周围的队友没有任何配合，他不像孙国文和李帅他们这边还能互相传递配合。对，这边好像断开了。哎，林良铭好像是处于体系之外，自己在单打独斗。对，单人队右侧确实没有打开啊，没有太多的机会。比赛就是这样，哪怕你在右侧就是没有突成、没有打成，但是你有这个意识、有这个表现，队友也会向你靠近，球也会更多转移到这儿。你有这个态度要求，这一侧呢，会有一个呼应，队友也会有一个呼应。
就是一两下就丢球，一两下丢球，队友等于正向你这边靠拢的路上就丢了，下次他就不往这儿靠了，是的，知道反正球就没了。这个阶段比赛啊，尤其像今天这两支球队的交手，上半场打了一个1-1，真的是赛前这种主教练的技战术安排来斗智斗勇，来斗法。到比赛的时候，一旦被扳平，两支球队的心态又有变化的时候，场上队员的心态也在两边进行斗法。怎么保持好今天这个比赛啊？比赛的这个心态啊？其实，刘哲，我们感觉这种两回合的比赛，大家其实看的也不少。两回合的比赛，有的时候心态比这种一回合更微妙。相对来讲，就是咱们叫背靠背的这种比赛哈，就是背靠背的比赛，它确实有这方面心态上的一个考虑。这下主教办的走位不好，把孙公公给挡了。就是这种比赛的模式呢，它和联赛不一样。这种比赛，淘汰赛赛制、赛会制的赛制，教练员掌握多种办法，还有非常规最后这十分钟那种非常规作战方式，是囤几个高个、囤几个冲击型的球员。这球罚了一个前门柱，领回来。嘿，孙国文这等于是给对方送反击球。对，刚才这可能两个人向了一下啊，没有给呼应，这球也是有点犹豫传的时候，非常的不到位啊。大连人队又是在前场的这种反断，没太好的机会，转不了身啊。孙明安位置稍微往前顶一顶的背身拿球转身，这下还是没处理好。而今天这两个后腰，大连人队分工还是很明确的。首先是一个左，一个右，左脚的孙明安靠左，右脚的贾尼松是靠右。另外呢，一前一后，孙明安攻多一些，贾尼森守多一些。我刚才这个赛前开球之前呢，给到这个贾尼松的镜头也是，略显紧张，一直在这个吐着气啊，也是想看看今天自己的这个首秀在场上是什么样。是练归练，这中超比赛究竟什么样，还真是这个自己的首秀的45分钟自己感知才行。没错，比赛就是这个样子。就按照托维奇来中国不说了吗？一开始以为中超联赛很简单很容易，自己也是不怎么敬业，开始喝碳酸饮料啊什么的，后来发现不行，不行，踢不了。哎，这联赛没那么简单。战术犯规，这可能要吃一个牌儿啊。李帅从身后是拉了对方，也是延缓这个反击。这场比赛快进入到伤停补时阶段了，场上的比分还是1-1。相对来说呢，在上半场的下半段，大连人队没创造出太多像这个刚开场那段时间非常经验非常好的有威胁的机会。这也是累积了4张黄牌，李帅在下轮会停赛啊。保级组的比赛一轮，两轮比赛两回合能够去战胜对手，就宣告自己保级成功，这也是今年中超联赛赛制的一个特点啊。
做了一下，再分边打得很开，迪平球，这个解围很关键啊，伸脚挡了一下，把球挡远了。永川队刚才两个人也是包抄到位，直接选择了一脚远射，正中这球双拳击出，前场又是就地反抢，禁区前是一片乱战啊。上半场比赛补时补两分钟，已经进入到伤停补时阶段了。上半场打到这个时候，两支球队可能会稍微的选择稳一下啊，不要在这个阶段再失误又丢球。嗯，一点坐下来。我们的反击穆里奇启动了，啊，马修斯，嗯，距离掌握的不错。丹尼尔森虽然说转身不是马修斯，但他距离掌握的好，嗯，掌握的稍微近一点，就大长腿，控制范围就广，只能把球给断了。应该说上半时永昌在逆境之下能靠这个定位球扳回去比分还相当不错，对，结果非常的理想啊。哎，其实穆里奇无论是回撤还是在这个顶上去之后，上半场获得的机会啊真的不太多，哎，完全被限制住了。马修斯呢偶有发挥，但是没有把球队整体穿起来。哎，好，这球打得漂亮，中路，哎呦，倒三角这下呢传的还不错，但是最后胯没完全摆过来，再往回勾一点的话，可能马修斯就能碰到球了，最起码，嗯，哎，他也赶紧向队友示意，还是可以的，可以的，可以的。刚才这脚球传过去之后，再来看啊，打穿之后，你看又是这样一个配合，不三个人之间的三角配合，这球其实我觉得作为大连人队的门将张忠心里是猛然这感觉颤抖了一下，是有点紧张，嗯。中的数量，两支球队啊在下半场比赛当中可能要去改变的或者说是调整的点不是特别的相同，但是两支球队相同的目标呢就是能够在这轮比赛当中能够获胜啊，为后边的第二回合去攒够更多的这种主动性，毕竟呢是保级组的比赛啊。那好球，就我们之前所说的，哎，这种球实际上一开始呢是在曹迅的点上，但是隆东呢预判性很强，先启动卡位，然后呢去抢这个点，所以这就是我们之前所说的大连人队下半时如果是传中的数量有增加的话，用数量累积，没准一两个质量提高之后，隆东就有机会。对，而且呢新规则特别是新的手球规则的影响之下，有很多不确定因素，就不定哪一下，哎，打在你手上又容易判球，哎，判点球。对。那边的同时进行那场比赛，国安的第一个丢球就是被判了这个巴坎布的手球，是吧？你看这个，包括今天这个开场之后，咱们这场比赛，啊，马修斯的那个边路的那个突破那一下，其实也很悬啊。哎。1-1的比分，两边还不是0-0，这都有进球之后呢，相反这个比赛两支球队的下半场一定更有期待一些啊。你看贾尼松的位置基本上他就落在中卫线身前3-5米的这个距离，
这防守上这个概念相当清晰。对，我觉得他这个上半场的比赛表现，对比赛的这个理解、阅读、位置感做得真的很好。位置感很不错，位置感很好。嗯。什么时候该上，什么时候这个在自己这个关键位置是吧？对，留的这个空间让你感觉没有太多机会，起到的这个拦截的这个效果，中场的覆盖这个效果，上半场表现比赛还是能够感觉到他在中场的这种存在啊。对，他会提前先移动，嗯，他会预判这个区域的，那他现在就往回跑了，嗯，为什么？他怕那个地方丢球，他马上靠近穆里奇，你前面倒吧，即便这球在前场丢了，穆里奇总是在他身前，嗯。啊，中路打成后想做回来，两拼球拼下来了，要看这个点，哎呦差了一点啊，对，在上半场比赛呢往往打到边路的时候可能再会耐心的倒两脚，这一次呢你看拉边之后有机会直接就选择传球了。对，李帅的前一次和这次同磊的传中呢质量都不高，而且从下半时看看，这才刚开始三四分钟，如果大连人队一直是这个态势进攻的话，很有可能比赛的模式和上半时不一样。嗯，贝尼特斯想赢，而古特比呢会进入到他们所擅长的防守反击这个态势。 嗯， 嗯，想赢，大连人队如果把自己的球队的阵型往前压，哎，对石家庄队来说，这个反击就有空间了。对，啊，攻阵地显然不是他们所擅长的。嗯，上半场踢的也非常难受啊。这球传的这个第一点下来之后呢，并没有处理得很舒服。马修斯在上半场比赛当中虽然也是被对手盯防，但是能看到在场上的几个点还是有发挥的。嗯嗯，这马修斯上半时啊给他这个大片开阔地打反击的机会还真没有，嗯，更多的是让他在边路在狭小的空间之内去寻找机会。对，得有灵光一现个人能力体现这一下了。对，大家都站住，都一对一相面相住了之后，那你是不是能够在局部利用自己的个人能力这一下撕开一个口子？对，这就是打阵地的一个非常难的，也是大家都清楚的一个点。哎，这也是为什么在当今国际足坛，像内马尔啊、梅西、C 罗这种球员非常好运的原因，嗯，到了局部大家都相住的时候，打破僵局的这个人必定是有盘带能力的。对，他过了你，你就得有人来补，整个阵型就要移动，就要拆散重组。对，这过程当中机会就来了。穆里奇又回撤到这个位置，但是再向前走呢，他球交出去，队友就没法向前走，嗯，这还是进入上半时那个循环，球又丢了。第一阶段的比赛，穆里奇、马修斯这种连续的脚下，两人之间的这种配合打的进球，真的让人赏心悦目。对。啊，莫里奇又回来了，罗穆洛呢就得让位置，让位置之后呢，实际上他这儿也起一个很简单的过渡，嗯，因为罗穆洛脚底下是有送球能力的，就是大连人队这种方式成功的把石家庄永昌最有威胁的一对组合给拆散了，就是穆里奇和这个马修斯之间的这个联系没了，上面是好像他俩之间很少再有传球了。对，几乎这种连线的场面出现的不多。对，两个人也是越站越远。嗯，
边路的这次配合把在球交回来的时候出现了一个失误。高位的逼抢，大连队这球也没有第一时间送到前边去。但显然今天大连人队在面对反击对于速度的这个选项的时候显得不是非常的着急，很有耐心，稳稳在推。哎呦，中路拼下来了这个机会，哎，没抢好，了一下，打得太正了，这是一个绝佳的机会。哎，下半场比赛开始也就七分钟的时间，这个机会的获得稍显得有些意外，是一个脚下的对拼球。你看贾尼松，嗯，又是从后向前的断抢，而且就逮着穆里奇这一下。是，所以今天在战术的使用上，点对点上，大连就做得很清晰。是，这之前宿主那一下的解围失误，对，这球呢，隆东停得不舒服，他得自己调整步伐，撤出来两步再打门。哎，从这个角度看一下啊。是吧？在这里往回撤，对，啊，打得太正。隆多啊，这个球也是一停，这个球弹起来了。嗯，要是停在这个地面上稳一点的话，可能出脚的时机更早一些。对，如果停得好的话呢，往前停，顺着就一推，对，顺着向前的速度，就不用减速，再倒腾步点往回找这个球了。啊，这个机会出现，对隆多来说有点可惜啊，啊，对大连人来说是一个。能够去再次领先的机会是，而且刚才这个球又是拉尔森自己创造出来断了宿主的球，真是一个多余动作都没有，嗯，非常的实用。对，示意这球是不是有一个踩踏，给了一张黄牌。就拿到了中超联赛的个人的第一张黄牌。啊，这个角度看，确实这一脚结结实实的踩在了防守队员的在进攻队员的脚上。犯规的次数11-5，裁判认为贾尼松刚才这球是一个故意的去踩陈普的这一下的踩踏。边路的撞墙配合没有打出来被断。哎，今天两支球队在上下半场开始的这前十五分钟，前面开场这段时间内呢，都是中场的争夺拼抢都是非常激烈的。对。冠军表现无懈可击，男士洗发水专业品牌青阳邀您观看中超赛事。这段时间两支球队在中场的表现都是非常的焦灼，没有太好的机会线路空间去轻易的把进攻组织起来，很轻松地打到对方的禁区内。好球！哎呦，过去了，想扣。哎，这球郑志云的弧线传的是真好，落点呢就是刚刚越过王耀鹏，王耀鹏跑动当中的转身是比较慢的，这球弧度非常好，但比较可惜的是什么呢，马修斯没顺势打，他想再扣一下，对，结果自己的重心没法掌握了，直球离的身体挺远的，那、扣这下可能还差点把脚腕给崴了，是动作做的比较勉强，毕竟也是37岁的老同志了，那这下估计把脚腕给别了一下，但郑志云这个球送的相当的讲究，有弧度，
高度弧线都很好。哎呦，这球罚了一个前点，非常的刁钻。我们看大连人队的区域防守啊，哪个区域能出问题？今年出了可不少问题了。一点这次是解围出去了。嗯。刚才第一脚这个角球罚出来之后啊，奔着这个进门柱去，又低又平又快啊。嗯、张冲要不扑这下，可能照着门里就去了。对。力量传小了，前场的断球，两个人之间的配合，这脚球再给的时候有点着急了。嗯，其实他的左边龙洞那边也在像拼命的向前去推进啊。我在想刚才这脚球在反击当中，两个人刚才最后的这脚球传球的关系如果互换一下，拉尔森是不能传出最后的那个致命球。哎，嗯，你刚才隆东回撤帮着李帅去防守了、嗯、没跟上来，就形成了拉尔森和这个林良铭的这样一个前后组合了。是，这一换啊，真是传球见功力。哎，好球。嗯，最后很可惜，难度大的动作都完成了，但郑志云难度最小的一个横传传丢了。对，这是第一脚，这是第一脚。我总感觉这脚球好像就是奔着射门去的。哎，好在这球呢，张忠的注意力还是算是比较集中啊，快速的一个下地。嗨，哎呦，这球扔的目标性太不清晰了，这是给谁的呀？苏祖是不是过分乐观估计了马修斯的这个臂力，站在了守门员张冲的身前，但是球小禁区都被扔进去，也可能扔手滑了。这球扔的呀，草率了。嗯。好球，林良铭想要自己走，这下没过去。嗯。佟磊看这助跑架势也是一个大力的准备，大力来罚。嗯，看他队友都往里去啊，看他是不是扔的比马修斯扔的远点，差不多。但是这次隆东接应的近，外围的机会，选择一脚远射、嗯、这脚球打着了并没有压住、嗯、力量倒是很足。换了亚尼松和这个村民安在中场搭档之后，明显就感觉村民安进入到攻击区域的次数要比之前多多了。对，哈姆西克，哎，以前哈姆西克会更多的占据这个区域，对，类似于后腰身前十米，前腰身后五米这个位置，但今天村民安在这个位置上有了更多的工作量。那反过来讲呢，大连队到现在位置让对方成功的从中路发动反击的机会全部他都给限制住了。是，哎，这跟贾尼松的位置有很大的关系。边路两个人在防，球应该已经是先出了边线。嗯，在第一阶段的比赛当中啊，大连人队的比赛中路有的时候去
被打穿也是出现过的情况啊，这一点防守质量有的时候也不是很满意。嗯，这次呢，贾尼松来了之后呢，看看后边的比赛是不是能够把中间原来可能出现漏洞的这种情况能够堵上啊。对。因为在比赛当中，足球是这样，真的是在中路被对手打透打进球是个特别丧气的事情。而且呢，就是有数据支撑，就是，嗯，反抢之后五脚之内完成射门的进球的成功率是很高的。嗯，所以今天贝尼特斯一个是这种快速的踢法，另外一个呢安全的踢法。嗯，中路别拖泥带水，为什么？因为没这个能力，嗯，没这能打那么细。谁不想踢得像巴萨那么漂亮？但是没那个能力，那就没办法，那追求安全第一，以追求结果为先导。还是在想传中，但是这种球飞行线路比较长，给了防守的这球员速度有充分的时间去判断，是不是切身前去破坏。所以今天大连人对你他的比赛左右转移很少，前后很多，前后传球，纵向往前啊，往前打，跟进去。左右两边的调度转移是不多的。下场比赛打到这个阶段，进入到比较焦灼的状态，两边更多的是在消耗，都没有获得太多机会的时候，真的很考验队员的这种耐心。哎，啊，这个球吹了，背后的撞人的犯规，这样的话，大连人队在前场左侧获得了定位球的机会。哎，嗯，这个位置啊，可能稍微远一点，但几乎方向就跟上半时永昌进的那球一样。对，咱们还说就看右脚的这个内弧线罚的好不好。廖承坚这个球顶就是犯规啊，稍微有点草率，其实没什么威胁。他贴上，哎，贴上就是，这球其实很难转身。对，这个动作一跳起来之后显得比较大，好在感觉好像跟裁判认错态度比较好。嗯，刚才裁判气势过来，感觉要掏牌了。嗯，但是看一下这个位置，刚才如刘指导所说，这位置跟上半场永昌队的那个进球的位置很像，很像。哎，看这个稍微远点，嗯，看这个球怎么来罚，点是怎么样，效果是什么样的？毕竟这段时间两边打的有一些焦灼啊。嗯，因为这个球点远点呢，就导致对方的这个防线可以往外多推，就离守门没那么近。嗯，球速慢，也是多危险啊！嗯，这是被我们看一下，是不是对抗这一下撞到脸了？这第二下。给罗穆洛挣的这下，是被顶了一下，哎，顶到脸上了。嗯，拉尔森这个点还正好，要不是速阻的话，这球林良铭可能就会蹭到。刻意拉尔森这个球收力，放缓球速，让队友能往那个点上去冲击，嗯，有时间冲。眉角这个位上呢，眉骨这边是很容易给撞开的。孙文这下应该挺痛苦啊，一直倒地没有起来。我好像破了。破了应该是。队医在赶紧找这个小的止血带。这是上半场比赛他的那个进球啊。球给的真好。哎，包括这个上半场比赛这个进球之后啊，就孙国文也是信心就上来了，哎，越打越好，越发挥越出色。对，今天现场赛前我们的记者也说到，有两百名的石家庄永昌的球迷也是到大连来加油助威啊。嗯，对，
这球也是罚到了后点，有些高，有些飘。同样的，这一点大连人队没有自己的其他的队员埋伏在这里。文章队先把球打脚解围出去。把防守阵型拉开。这个位置有点挤，隆东和拉尔森都过去了、哎。中间刚才这个后腰位置有点空啊，防守的时候，大连队也是抓住这个机会。就隆东过来之后呢，虽然显得就是有点拥挤，但是他一个好处，他把对方的后腰给带走一个，对，一下子给拉尔森创造了一个很好的这个射门的空间。是，看传中，哎呀，没打起来，试一试不是有手球，我们要看一下。是吧？带开之后，感觉好像永昌队防守这个门牙，露出一个缝。这脚球也是选择一脚果断的远射。看这一个角球，罚到中路。今天啊，大连人队从上半场到现在为止，无论是防守的这个定位球的一点，还是进攻定位球的一点，好像都没有什么太好的效果。哎，再次获得角球，连续的角球的机会，左边换到右边，右边换到左边，连续的角球的机会。中路一点，哎呀，差一点就破门了。这球这个机会真的好啊！哎，邵不亮这是在一边，几乎是在门线上一边倒地，一边把这个球挡了出去。对，林良铭呢个子不高，但是他对球的落点判断特别好。再来看一下，前点一蹭，哎呦！其实上一个任意球的时候，如果不是苏祖在前面解围的话，他也就得手了。嗯，门内的感觉特别好。连续的四到五次的角球的进攻啊，差了一点，这是门将的门线的解围。大连队的进攻还在持续，想卯足了这股连续的进攻的施压，看看能不能有进球的转化。真灵活，直接转身撞墙，球做的稍微大了一些，不过进攻的节奏还没有断下来。前点的后侧，这次是隆东蹭到了这个球，但是这个球还是被邵不亮逮了个正着。这段时间对石家庄永昌来说，防守的压力不断在增大，感觉这两次好像差不多都快要失球了。对永昌队来说的防守能不能顶住这波压力？看上去大球还在大连队的脚下，进攻还没有断。这股气势还没有断下来。这是今天比赛开场打到现在进攻的连续性持续时间最长、攻势最猛的一波了。对，小十分钟的比赛啊，虽然中间孙国文的这个受伤让节奏断了一下，但是这个进攻大连人队始终是没有断下来，差一点就破门了。隆东的一脚射门，然后林良铭的一个头球，拉尔森的一脚远射，连续的进攻，你看，是吧？对，之前我们说过，这中场休息层说过，隆东在的话，你两边不一定非追求下底传中，对，30度以内的球，基本上隆东都会有威胁抢，就看传中质量。对，其实贝尼特要多提高这个传球的次数，是吧？有了这样的机会，你才有更多打门的次数，才有更多这种进球的转化的潜在的可能。对，嗯。永昌这边呢，如果想要解放马修斯和这个谁穆里奇的组合，
得生前再派一个奥斯卡去吐一吐。嗯，但现在这个情况呢，奥斯卡上呢就得换下一个来，换谁都觉得哎不好换。啊，反击的机会。陈普的传中质量，四打四，好球，远点。哎呀，球速稍微慢了点儿。是，选的这个点不错，前面两个人一冲，然后后边空出一个王鹏，但最后传中的速度太慢。对，这球球速慢，王鹏就非常尴尬。哎。所以他第一个时机呢，平快兜前点的谁呢？马修斯呢？你看这球，嗯，其实有点就像半原地了呢，推一下，马修斯那个位置如果推一个，内部的直塞接近底线那位置也是蛮有威胁的。对，一个斜穿直插可能就是。哎，对了，这球速比较慢的王鹏在进攻端只能站在那里。再来看大连人队这次进攻，还是想向里边突，嗯。今天在右路几次一对一的突破成功率不是特别高，但林连鹏在下半场的比赛当中，在右路的这几次的突破的尝试啊，比上半场多了一些。直接打身后，又给过去了。边路这下传球的力量呢，没有踢正部位，力量比较小。哎呦，哎呦，这一下解围，传得很聪明，传穿裆球，落不落？但是前边呢，丹尼尔森位置感也好，就卡地面自己身前这一块，挺有意思的。大连队这边打了十分钟的好球，反过来最近两三分钟永昌打得好，所以这就是在中场说到石家庄永昌队这支球队啊，啊，其实低姿态，一直的这今年上来之后升班马就是低姿态，他球员在场上战术执行力很强，他能把自己的这个意志力，然后这个隐忍性做到极致啊，嗯，而且还有一个什么呢？他们可能反倒觉得被对方压着打呢，自己踢的还不紧张，哎、习惯，哎，习惯不紧张。训练就是这么练的。嗯。十几分钟的被压制啊，大连人队可惜的是没进球，但永昌队来说能做到这点也挺不容易。这比赛真的，时时刻刻对两支球队和球员都是博弈。对。就现在两边的主教练，其实都到了换人的时机。嗯。但是换谁上来可能好选择，把谁换下去。这个很重要，对，这很可能成为比赛的一个胜负手、哎、对，因为有的时候你如果换上来正确，换上来的人是正确的，但是换下去的人不正确，嗯，就容易出问题、嗯、所以现在好多教练都追求不仅仅是换上来的人正确，下去那个人你更得选对、嗯、特别是在处于平衡的时候，谁先变招可能就是一个险招、嗯、对，边落好球，一平球直接选择射门，这球射门还是受到了干扰，嗯，阿尔森打得并不是非常的充分，速度防得蛮聪明的，他没有站在常规的中卫的位置上在后点等高球、哎、而是跟着自己对防的对象的人去扑这个点，嗯，像郑龙是吧，刚才那一次，对，郑龙换比赛服了，嗯，那你看速度这一下，嗯，就他要追求落点而不是光要区域，他追求对方这个射门的人，没他干扰拉尔森就要会打得很舒服的。PPTV 全面屏智能电视邀您观看精彩赛事。边落，哎呦，这球传的很有想象力，这是一个见缝插针的传球，从两个防守队员之间把这个球传了过去，我以为这个球可能会走外线啊。李帅跑得很坚决，既然起到最高速了，一看外线没法传，马上画弧线切内线走，队友这球呢也真是给他送的坚决。全场比赛啊，现在已经过了75分钟，这是比赛最后这个阶段最难踢的一个时段了。是。郑龙上来之后，林良铭这边是不是要换？看看是谁，还真是。
得增加一个边路的突破的点，还有一个呢，传中得有把握，是不是会把孙国文换过来？反正郑龙和孙国文两边都可以互换着踢。啊，拉尔森换过来，郑龙打前腰。上来之后，对郑龙跟着做了一个换位的手势啊。嗯。快接近八十分钟的比赛了。嗯。双方在这个时候不光在场上时时刻刻在动脑子，也在拼的意志品质啊。啊，苏明安今天基本上中场的调度和组织啊，贾尼松70%的权力交给孙明安了。对，他把球交到前场这个位置，自己又回到自己该这个中后场的位置。这俩人这一点倒是挺有感觉的。哎，就是贾尼森战术纪律性体现的相当明确，非常非常职业。嗯，我把球安全交出去，剩下的事呢我就盯着穆里奇。所以今天把穆里奇给盯得在反击第一下传球当中没有作用，这一点呢贾尼森是立功的，或者说贝尼特斯安排的这个是很有针对性。对，很有针对性，我给你一个简单明确的目标，对，完成就行。发了一个前点，形成一个后蹭，应该还是个角球，应该还是一个角球。嗯，这球其实感觉没有踢起来啊。对。哎，对这球有争议吗？啊，助理裁判这个主裁判更改了助理裁判的判罚，给了一个门球。嗯。这两支球队啊，在过去中甲联赛的比赛当中的这种交手呢，嗯，结果上来说也是平局，对，平局，仅有的几次也是平局多一些。然后，今天所以说感觉纸面兵力好像，嗯，大连人队强一些。赛前大家都在预测两支球队都很关注，两支球队的球迷都很关注自己的球队比赛会怎么样。真的，你感觉纸面兵力和场上的发挥真的要相去结合。哎，至少现在又是一个平局的结果和态势啊。是。很难说，保级组的比赛，争冠组的比赛不好踢，保级组就一定好踢吗？都不是。嗯，就相对来讲，保级组更难踢。嗯，那是涉及到一个生死的问题，对吧？争冠只是说我今年活得好不好，一个是生存问题，一个是生活质量问题。对，这不一样。在争冠那组呢，哎，我这个超常发挥，我还能向前更走一步，是吧？更多的收获啊，保级组这个不一样了。嗯，中路的机会，选择一条远射，球进了。这球好像在落地之前还有一个反弹，马修斯在比赛进行到80分钟，还真的就是进入到石家庄永昌最擅长的进攻方式，突然之间抓住对方左边路配合的一个失误，这次反击他上来5个人，为什么？马修斯起脚之前这么大的空间呢？其他4个人在拼命的前插，把防守的大连球员都往回带，给了马修斯一个张弓搭箭的机会，而且这球打得好，守门员身前有一个反弹。哇，马修斯进球之后非常激动，他知道今天比赛下半场那段时间球队有多么被动，大连是一个怎样的对手。嗯，那对大连人的球员来说，这个心态又是一次考验。那这样几个人都前插，就大连的球员只能往回退。没有人上去防马修斯这脚射门。对，哎，再来看这脚射门，同样球快速下坠，在门前有一个反弹啊，已经弹地了。还不止啊，在球的路线当中还有一个小飘，
对，就是正脚背他带了一点外脚背，出脚一瞬间是直着走，突然间过程当中往外飘了一点，再加上一个反弹。哇，今天石家庄永昌队的这个射门得分的这个效率真是太高了，全场都没有太多的射门的机会啊。所以我们前面说了呢，换人这一瞬间呢，其实就是打破场上这个僵持局面一个险招。上来正龙之后呢，贝尼特斯释放了一个信号，用正龙更强的进攻，在前卫线上，在前腰位置上的这样一个组织串联，能争取能赢球。对，这个球没停住，是不是心态上又有一些细节的这种微妙的变化啊？有点焦急了。大连人队这样的情况在下半场被对手逆转不止一次了，很多次。嗯，但现在问题是什么呢？永昌其实在没换人，对吧？这不存在于说你换人不够啊，或者体力下降了。实际上这是一种战术变化之后产生的效果，就是贝尼特斯要求我们要现在要全力复攻了，而且把这个拉尔森从中路给放到边上了。其实我倒觉得正龙上来打个边要比在中路好，因为拉尔森在中路有串联，另外一个他从中路的回抢，嗯，回追这一下是有作用的。而且在上半场比赛当中几次威胁球的传递，这个发起者都是拉尔森。拉尔森，哎，对，过渡的时候非常简洁实用的球，就把全队的进攻串联起来向前推进。而且啊，你时刻不要低估石家庄永昌打反击的投入的这个力度，他可瞬间爆发的。马修斯这边抽筋，抽筋了。嗯。但他之前反击那一下，其实咱当时慢镜头看的只是一个近景，就全景的话你发现左中右都有人前插，嗯，这一往前跑一下子使得整个大连人的防线只能往回退，去被那些前插的人给带走了注意力了。到最终意识到想上去再要补封这脚射门的时候呢，已经晚了。老谷这边也换人了，嗯，马修斯这次抽筋应该是不能再坚持比赛了。当然这个难题场上的考验又是留到了大连人这边，毕竟呢比赛的时间还没有到完全结束。再来看这是刚才的这个进球啊，你看，对，左边陈普，右边是谁，王鹏，中间是这个穆里奇，穆里奇三个前插，哎，这个镜头感觉永昌队好像夺冠了一样是吧。上来踢一下，哎，马修斯抽球抽得很严重啊，小腿，而且本身又哎，右膝关节这好像有点伤，还打的这内效。现在对大连人队来讲，一个赛季啊，这个赛季一直到这个问题，倒不说最后丢球，关键是最后丢球这个时间让他们想反扑的时间都没有。对，就是你想弥补纠错的这个空间都没有了，时间滴答滴答的就过去了。75分钟之后，这个比赛真的是特别考验意志品质啊，要坚持。而这个时间的进球，像刘指导所说，有感觉了，没时间了。哎哎，今年啊，在第一阶段的比赛开始之后呢，其实对石家庄永昌来说，也踢过这样的比赛。什么样的比赛呢？也能够先进球，场面也不错，嗯，但是到最后同样也丢球，然后变成了一个平局，三分变一分，对，也有这样的情况，这也是这支球队一直存在的一个问题啊。上一个高度，古特比这边呢提前做防守的准备，他这两个连续的换人，嗯，朴世豪也撤下来，对，这边就是为。目的非常清晰了、哎、这场比赛守下来，嗯，守下来要取胜，嗯，因为他现在改打三中卫了、嗯、对吧，最后改打三中卫就是为了防隆冬的高空轰炸，有可能最后贝尼特斯会是把丹尼尔森也派上来，就几个大个儿全上去，然后简单粗暴一些、啊、球就往里边掉，对，因为毕竟它是一个180分钟的比赛，它不是单回合就淘汰，所以有可能贝尼特斯最后不冒险。这个1-2固然不好，但也比1-3好。是。
但古特比这边就是我先把最保险的事提前做好了，是我三个中卫高度往这一垒，对古特比来说可能考虑180分钟比赛，这场比赛不一定叫100%那么确定的我就能够拿下来，但是保证我不要再失球。石家庄队现在就是两回合的比赛打到这个阶段，这一场基本感觉心里场上感觉见亮了，哎，守住这个比分。马修斯穆里奇，穆里奇今天可能没太多表现，但是对马修斯来说真是越老越妖啊，踢得真是惊艳啊。咦，直接轰了一脚，这个距离太远了，有些着急了。对，有些着急了。加内瑟，好，马修斯下去把队长袖标还回来啊。移交一下给穆里奇，穆里奇呢打了三中卫之后去打到右边了，这样的话中间是这个谁，杨云、苏祖，再加上曹轩。好球，看传中，在中间前点，差了一点没抢到。后卫伸这一脚也是挺悬的呀。那这就是三中卫出来的作用。扣过来，球，传了一个高球，外围还有，选择一脚射门，打高了，45度的一脚斜射，发力非常大。对，你看古特比上来这个杨云这两下管用，他是先地面先铲了。这个隆东地面球的那个，刚才这个高球呢又在隆东身前蹭了一下，两次大连人在左路的传中找的点呢都是找的这个隆东，但都被古特比换上来的这第三个中卫，这是教练啊，这是教练，这一个换人，这是这个效果针对性真的是有，就是双保险了，两个中卫和三个中卫防就不一样，我可以有一个中卫，因为大连人是打了一个单中锋，我可以有一个人当做纯盯人中卫一样形影不离的贴着你，另外人做保护，这样的话中卫中路的空间呢还不会太大，你要是双中卫的话你这样踢的话等于中间全没人了，三中卫就可以做到这个一盯人一保护，边路的突破有一个犯规，再来看这是大连人队刚才的这次反击，直塞打身后，紧接着没做什么调整直接打到中路啊。那马上杨云退回去，又是身前干扰蹭了这一下，之前是他和曹轩两个人合力去防这个隆东，对隆东身前没有干扰这一下，这球就危险，这个机会是不错的，山庄团队非常的聪明，这球不会罚，会向底线走再消耗，这个时候也给出了下半场比赛补时的时间4分钟，黑娃体力是没有问题的啊，阿斯卡上来就是拼命的去向前，有机会冲一冲，没机会的把这个球拿住，受不了，这个球有点紧张，这个球权给的呢丢的呢有点可惜，因为现在对永昌来讲这控球权相当重要，时间就可以慢慢消耗过去，对，要起了，起的落点还是不够好，太浅了，这吹了进攻犯规啊，对，苏祖捂着自己的胸口倒在了地上，其实笑了笑没什么大事啊，我觉得速度也很强壮了，刚才跟隆东这一下啊，继续来进行换人，比赛的补时时间也就剩2分钟了，
哎，昨天是河北华夏幸福的保利尼奥，因为慢慢悠悠的下场被出示一张黄牌，今天是穆里奇。嗯，王大上来替下了穆里奇。嗯，今天啊，两支球队的场面焦灼，心态也焦灼，比分也焦灼。我觉得这场比赛为两支球队的第二回合的交手啊，又是埋下了一个让你更有悬念的一个伏笔。嗯。一攻一防，两个队员的表情完全不一样。隆冬呢很无奈，不甘，但是又没办法。王鹏这边呢也挺高兴，最起码从这个第二回合打之前，球队的心气和这种比赛的感觉上要更有优势。是，就咱们所说之前所说的这个，就保级组的话，就是谁提前上岸，谁后边就一身轻松。对，就两场比赛决定今年完成任务，就像天津泰达上来之后玩命就踢这个，是吧？一年就赢两场球，或者就赢一场球，下一场保平就保级了，管前面踢什么样，你根本就不用去关注，也不用关注其他对手。是，这是特殊疫情之下的一个特色。对，也不可能是成为常态，成为常态的话，泰达这样保级也太那个什么了，成本太低了。两个人的加防，边路的球一直被加强，但是还没丢。这马修斯太管用了。今天一个贾尼松只能盯住一个穆里奇，但是另一个马修斯真是创造了一个扳平比分的任意球，然后自己直接策划，直接实施了这个最后的这个决胜的进球。是，而且他年龄摆在那儿，打这种比赛的强度还能有这么好的表现。我看啊，最近这新闻关于这两个老将的这个形容都是加起来是古稀老人的球员。最后呢，裁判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声，马修斯在最后关键时刻的远射，帮助石家庄永昌队在保级组首轮首回合的较量当中2-1战胜了大连人，取得了比赛的胜利。这场比赛不光是帮助石家庄永昌队赢得了一个主动权，更多是赢得了一个心理上的一个优势。没错，大连人呢今天算是开了一个好头，占据了场上攻势的主动，只可惜这个结果和出现的问题呢不是特别的理解。